比亚青春的特征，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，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。莎士比亚若有汉焉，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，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人一生是短的，但如果卑劣比过这短的一生，就太长了。莎士比亚您的花言巧语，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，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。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，总是在出一副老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空。莎士比亚抱负不是勇敢，忍受才是勇敢。莎士比亚自古红颜多过命，莎士比亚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，多么高贵的灵性，多么伟大的力，漂亮，多么优美的一笑，多么文雅的举动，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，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，宇宙的精华，万物的灵长。莎士比亚漂亮的产发水俊俏的脸蛋，晴天光彩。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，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。莎士比亚人生苦短，若虚度年华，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。莎士比亚90上得来的朋友，等到就并蹲空，转眼成为路人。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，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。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映下的甜言，不是桃花源中的蜜语，不是青年的眼泪，更不是死硬的强迫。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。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，越显得不匀的浑浊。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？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，它还是照样芳香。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。莎士比亚